运动员孙崇、张雄。12号台裁判员董春波，运动员张延斌、徐军。13号台裁判员赵帅，运动员董冰、夏斌。14号台裁判员张兴禄，运动员曾斌、陈岩。TV2号台裁判员刘凯，运动员赵弘毅，马来西亚选手东姑赫曼。TV1号台裁判员曹鑫，记录裁判员王瑶瑶、王小月，运动员卢宇，智利选手路易斯·杜兰。请双方选手正座开始选择权。对，不是，比球。Banking, please. 选。选。预备。三、二、一，开始。路易斯·杜兰获得开始选项。各位观众，欢迎您通过企鹅直播平台观看2018乔氏中式台球国际大师赛分站赛江西修水站 TV 一号台的比赛现场直播。大家下午好，我是苏新元。大家下午好，我是张庆宇。本场比赛对阵的双方是屏幕左侧着深色上衣的来自我们江西本地的球手卢宇，对阵屏幕右侧来自智利的球手路易斯·杜兰。比赛采用13局7胜80分钟限时，双方轮流冲球。刚才我们在看到这个双方比球的时候啊，也是非常戏剧性的一面啊。对啊，两个人都等着对方，都等着对方做一个样子，然后我去跟你学就好了。应该我觉得，包括卢宇啊，都是第一次打咱们的比赛或者上 TV 台，然后对于杜兰来说呢，也是第一次来咱们中国打这个中式台球的比赛，所以他就是那你们中国人怎么放到哪个位置我就放哪个位置。有可能杜兰也是咱们的智利来到中国的大学生啊，或者说留学生这样。对啊，然后他不太懂嘛，其实正常应该把这个球放到开球线前面。双方都在用目光来看来去交流啊，到底放哪儿，我怎么打。都放到暗帮上去对比这个球。实际上我们在比球的规则当中是将主球放在开球线的位置啊。对，中杆的包这一撞3-5中间13也是单独打是没得打，看有没有什么高级的想法啊，借力。尝试一杆，不行就加杆吧，够不着的话。是这意思。
路易斯·杜兰，来自智利。这一 K 中的有感觉好像贴住了啊，没得打了。习惯性的去挂一些顺塞在里面。有一定难度的十号球，非常潇洒的啊，把这个角度比较大的七号球打进。现在白球跟这紫球的位置啊，并没有太好的衔接机会了。再做一杆防守，鲁宇这一边呢，来自我们江西的修水，也是当地的台球爱好者。对的。感觉这路易斯啊，路易斯·杜兰啊，从这个体态上来看啊，有点像小号版的这个梅林啊。从背影来看啊，小号版的啊。但是我觉得应该不太会比梅林瘦很多呀。这杆球杆法并不是很低，所以并没有调到一个非常舒服的十一号。十三号又是一个大角度，嗯、想叫到十二球右边底带需要走两库了，高杆发力横向的，走两库。下面这个八号球附近两个单色球还是一个难点啊，这不好有机会去处理，这杆还能不能兜一下，可以到了再起来，可以把这杆助力的效果还是不错的，往前推二号可以叫中带啊。
再来拼底带。好球，这边长台打进，叫黑八左边下方底带的话，现在打十路高杆打的话，后面黑八距离容易较的远，那么可以低杆尝试啊，直接往上走，没太敢去下低杆和发力啊。犯规。自由球。看黑八。啊，发力打没打进，把球又留给卢宇机会。杜兰的出杆啊，还有他的打法，有点南美人的这个特点，比较随意啊，奔放。第二局，陆宇开球。犯规。第二局，路易斯·杜兰开球。开球环节也出现违例了啊！是，这个画面倒是在之前的比赛也见到过啊。选手们在发力的时候，突然间没有打到白球，或者说碰到白球。选花色，但这盘花色球还是挺难打的，尤其上边两颗球。智利呢，这个国家给咱们的球迷朋友们印象还是最深的，还是他的这个足球啊，嗯，很好一些。智利在南美洲，首都是圣地亚哥，也是跟这个巴西、阿根廷啊并称为这个南美的 ABC 的强国，在国际上也是享有比较高的地位。而且在南美洲啊，它的国民的这个生活水平还算高的，挺富裕的国家啊。参加我们中式台球的大师赛的智利球员，还有之前的罗哈斯，对，恩里克罗哈斯，
他们两个球风非常相似啊，酷炫的杆法，习惯性的用一些旋转在里边。这个南美人他们属于是拉丁嘛，他们这边信奉的什么天主教啊、基督教，所以他们的这个骨子里边是比较唯心的。比如说他们进场之后，先迈你只腿，后迈你只腿，啊、对吧、啊？是吗？对，还有说我长，比如说我打几杆长台之后，我带哪边的旋转老能进球啊，就带哪边、啊。对，他就习惯性带哪边。啊这种民族就跟着感觉走，对，比较唯心的那一种啊。所以他们打起球来了，打好的时候，哎呦，天马行空的想象力啊；打不好的时候，很容易就一泻千里的那种。啊，他们跟这个西西里半岛有关系吗？近吗？西西里是意大利，欧洲了，嗯、啊，有点距离是吧？有距离了。那基本上他们都属于这个。信奉的人就信仰啊，都是一样的。以前我在从事主播呀或者直播的这个行业之前，我是做国际搬家。国际搬家。搬家对，国际搬家的意思就是给这个智利人想搬到中国来，国外的、这个、搬家，对，给他们什么呢？打包呢？它分空运跟这个海运啊。曾经给他打包冰箱的时候，有一个细节，这个老外就说：“你不能开我上边的门啊，你要搬的话，先把我下边的冷冻室，嗯，冷冻室先打出来。咱们冰箱不上面是冷藏，下面冷冻吗？我们一般都是先把这冷藏打开，把里面东西拿走，不行。”你得先开下边的门，为什么？就是、他有次序，对，这是我的信息，这是我的要求啊！啊，他觉得这么做可能破坏我一天的这个运势啊，破坏我一天的什么，特别唯心的这种啊，很有意思。可能跟一些宗教信仰还是有关系的啊。最起码我觉得有宗教信仰的人，他们精神生活应该是比较丰富的，没错，喜怒哀乐会比较多。这边给了鲁宇非常好的机会啊！敲一下一号之后，这个局面更简单了，看要不要打进二号低杆。白球横到球屏幕的右侧，顺势打一，白球往下，就是这个位置。关键、啊、最好的撞击点是两颗球中间的位置。嗯，直接下了个低杆，想横向兜，但是这个位置可是，很难去出来特别好的效果。就算他横向兜，也容易出现自己做自己的线眼。七号球右上角底带，看会不会去翻一杆。直接薄借力的话，从下方还是不太好去借这个十二号。罗宇刚才也过来看了一眼，并且这杆球如果说要发力，白球肯定是失控的啊。还是要轻轻的翻。啊，这个位置不算好啊。最起码杜兰可以先打十二。那没有选的就先打十号，白球犯规，自由球，自由球中带啊，推进之后白球往
屏幕下方自然的高杆走，较直即可。也是习惯性的挂了一些旋转在里边啊。就潜意识里我可以瞄的厚一点，那一出杆我就能打薄。其实如果你真的瞄特别厚，它是不太会出来，说你就加那边的旋转，它就一定会打薄的啊。你看白球又给回去了，第二局零以上，比分2-6。第三局，路易斯·杜兰克球。两半球双方也是打到每一盘后面几颗才获胜啊。嗯，感觉出来其实水平相差不会很多啊，比较接近，就看谁能把握住机会啊。而且张指导，从这个之前的几场比赛来看啊，我给我一个感觉，就是我们的乔氏的这个波茨杆啊，现在更多的在这个市场占有量上越来越多了，使用者越来越多了。对，而且随着这个大奖的这种制度的改变啊，没错，不像说以前夺冠才给，现在打到64，我记得好像是就一包你都有，上次给5000是吧？5000，对。啊，这额外奖金也是很刺激人的。没错啊。
又留到这个关键的位置上。是，哇，这杆球你要擦着七号球上方的边儿，你不能用很低的杆法。对，但是你也想要叫到十一的右边底带，你必须下很强的右塞在里面，就等于说你杆法要打很高，然后你要下很强的右塞，第二库要吃到黄一的附近或者下方才可以，很难拿捏的一个球啊。先顺下来，调一个反角度，这样的话是有机会打进五号之后啊，去 K 一号球的，有没有这么想法啊？没这么考虑，感觉这杜兰打球啊，后边有人追他啊，很快，很快，节奏不慢啊，嗯，球风很犀利的这种。看来最后就像张指导之前说的，把压力、难度球都留到最后，都留到后面了，对。但是这样的话，你后面就比较难打。是，尤其你又利用换一，还要打进边库，同时还要叫到很好的八号球位置，就难了。六四啊，选一颗，打六撞四，同时黄一还可以做住十一号，但是一定要看四号就 K 的位置怎么样。确实节奏太快了啊！如果这么打的话，陆羽能够看到对方给他的压力比较小，会不会打得再开放一点？对。感觉现在卢宇因为是第一次上咱们这个比赛，并且是 TV 台啊，也是有点手紧。没错。起身过快啊。嗯，好球，第一感觉的球员啊，那种啊，就是第一感觉好，我就跟着第一感觉的这种视线，包括瞄准的位置就出杆了，不会换了。而且他这种长台打完之后有个小小的压杆的动作啊，嗯，下来走多了还能薄拿翘粉，这动作啊好犀利啊。第三局，路易斯·杜兰胜，比分一比二。
农夫山泉矿泉水，长白山的春夏秋冬。第四局，鲁宇开球。十秒。这场球还是没有 K 好，右边的四号球是看不到的。双方五号有没有接力的想法？哎，啊，没接到也是破坏掉。但是上边十五现在对于杜兰来说还可以进攻啊，蔡晓明可以去绕两步再往下走，主要是避开对方红三就好了。这个位置十一应该还是可以看得到的，按角度，合适的话，高杆还可以往下走。十号角度合适，杆法不需要很低去顶一下十三。杆法太低了，那么就变成了一个组合，十三、十四、十二号要从上面去绕球台。再走两到三库才可以往下走，啊，你把你好打的都打光了，那你后面都会很难打，所以我觉得杜兰也应该想到这个问题了。现在的这个双方的态势就是，鲁宇呢也不怕杜兰，我放手让你攻，杜兰也不害怕鲁宇，知道对方和自己的这个能力啊差不太多啊，所以说。放你打好了，都打后手球，可能相对来讲，本场比赛的双方的基调啊，都等着打后手球。代沟四号还是看不到。对，好球。嗯，角度也还可以。这颗球应该是够下的啊，四号没有挡住。那么，看杜兰用杆法，左塞应该比较强。直接低杆往上走，过头再看看，能薄吗？应该是差不多啊，还是可以薄。这种球挺难受的，都会习惯性的打薄啊。够准。第四局，路易斯杜兰胜，比分二比二。
第五局，路易斯·杜兰克球。花色球局面啊，很不错。十五号就也不需要去 K 了，刚说完这边，这一包，没包进，又差一点把九号撞到了对方的这个两颗单色球的里边啊。啊，明显出杆的之后，这杆头有一个往左啊，一个拧的一个方向啊，个人习惯的一个出杆方式。哎，这么一带反而没有了。没有了。保红三。嗯。鲁豫上来，左手或者加杆啊，先把十四打进，低杆往回拉。然后左边看看有机会掉，先把十一跟九这个位置处理一下。也敢用低杆啊！而且这个球，如果你现在就打十二，上边的左上角两库肯定是要兜的啊，像六号这边去撞一下。防守中带有没有漏球，查看还是习惯于用那种白色的，应该蝴蝶的这种哈，对，
蝴蝶架。打美式打习惯了啊，这种胶杆他用的比较顺手。这角度留的有些大吧？包完十一能不能 K 到九啊？不好说啊。角度留的不是很好。啊，九号就长途奔袭，到了右下方底带的袋口，小心腹部。以他这个情况，身材啊，马甲是容易碰球啊，应该是没太俯身啊，确实，再往下趴一趴就容易碰球了。再来一下，第一杆还可以继续蹬向屏幕的右边，叫二号，太轻了，还能保。这杆球有机会可以去轻轻带一下黑把，不带的话就直接高杆上去好了。让黑把留到右后面啊，去借九号球力量。带一下，带到这边不算好了。重了，太重。自由球。矮十五，对，九号可以留一个从下往上最后叫黑八的位置也没关系，就是你对于这种带口球的这个交位的角度有把握。这样球一定要往屏幕的右边多走一点，最差就是比较厚，然后可以低杆往上走。他留到这儿其实不算太好，要打薄避开黑八。薄还是翻带，选一个。这杆球没法进，但是也再看看有没有把黑八给撞走了。打底带肯定比打中带要容易啊。觉得还是打中带多一点。嗯，白球可以同样往下跑啊。但是力量交了，正好留一个交了个位置，对。还是喜欢白球上库啊。第五局路易斯独揽胜，比分3-2。
六局，陆宇开球。中袋定颜色，画侧十五号高杆推过来，十号反向的底袋右上方啊，有角度吗？嗯，还是向上蹬，明显没太敢去发力啊。给我的感觉，两个人出杆的动作都不完整啊。嗯，只能说看这个职业球员看习惯了啊，所以说看这些姿势的动作不是很协调或者不是很标准的这个球员在打球的时候会有点不同的感觉。打进即可，左边有十号。比赛时间已过半 ，half time pass， half time pass， 可能有点懵，就是其实跟他没有什么很直接的，比如说一些关系，但是会影响整个比赛的时间啊，就时间已经过半。这一包球再来一把左下角，第六局路易斯杜兰胜，比分4-2。万级球器，中式发球领导者乔氏荣誉出品，完美双轨设计，3年售后质保，超10年使用寿命，售后保3年，人工省9万，厂家包安装。九万级球器，售后保3年，人工省9万。销售热线400-6060-147，转二。
二位。四九。第七局，路易斯·杜兰胜，比分5-2。第八局，陆羽开球。感觉这几盘球里边，这个杜兰也是很有意思啊。虽然说有些个别球白球不是特别到位，但是依然靠了自己的一个习惯性的出杆方式啊，包括准度，把这比分给拿下来了。没错。然后倒是把这个杜这个卢宇的节奏给打乱了，对，缩手缩脚了，有点放不开了。而这个时候反倒是杜兰气势上来了。也是卢宇频繁给他机会啊，双方都在等着后手。嗯，但是在这个关键球的准度上，敢打敢拼的这个层面上，杜兰的成功率非常高。对，那这就可怕了，给你机会你打不进去，那对手有机会就青台了。对，对吧？甭管人家说是靠什么方式，是运气啊，或者怎么样啊，对，怎么样，对吧？起码进球是硬道理。然后又叫到一个七号位啊，对，二号位都可以。哎，碰球了，很明显啊，很明显啊。自由球给回去，这后边有人追他，一着急，老师。这颗十五号球可是够陆羽来处理了，尤其目前这个手感跟状态，能不能稳定的打进，这很关键。点上来，那准度。这个跟黑八是一个道理的，低杆下来叫到十一，
这盘球应该难度就不大了，关键是看能不能打得进。像这种出杆的位置啊，你可以后手稍微往前握一点，对，都没事的，对，不需要你用特别大的力，因为你白球叫得很近了啊，只需要打进，然后低杆够低拉回来就行了。本身出杆的距离就被库边给限制住了，你的后手还握得特别远，你拉杆出杆的这个距离就变短了，嗯，导致你出杆动作变形。看看有的薄没有。又到了一个杜兰的节奏，嗯，刚好中带打进，留角度打溜再下来，这杆关键球看能不能够叫到一个非常好的位置啊。往左边横向弹起来，黑八可以叫右边底带，如果走两库就叫中带，还是走两库，中带。哇，他这一摸翘粉，他很吓人。真是担心他这个附加动作啊。对，再把这个白球碰到。太快。太快。盲中就容易出错。太快就容易出问题。前面感觉都打得顺风顺水啊，非常好。而这边鲁豫，哎，白球。啊，中带又是有机会，已经无，就是他内心当中已经是不再想上场击球了，赶紧想打一杆下来，打一杆下来的感觉。第八局，比二，杜兰胜，比分6-2。第9局，路易斯·杜兰开球。
频繁出现这种失误啊，对，就是不太应该出现的失误。我特别能理解他现在的感觉，就是内心感觉无心恋战了有点啊。这种无心恋战他不是那种说心态上着急啊或者怎么，就是你自己完全没有信心了，打得不好、啊、对，已经完全对手忽然之间打得又特别好，本来他觉得应该最起码跟这个杜兰差不太多，两个人比分或者甚至就想着赶紧比赛尽快的结束呢，就这种心态。我在打比赛就是老失误老失误，摆个手中球都控不住力了，就想着赶紧就结束吧，那真的那种想法啊，就特别能理，特别能理解这种，可以理解你刚参赛的这种球员。以前没来比赛过的时候，老是说咱们讲说良心话，站着说话不腰疼，对对吧？但是你要到这个赛场就不一样，可是比完之后再去跟大家聊球的时候，发现你那这种心态情绪的变化咱得考虑进去，都可以理解。这边杜兰已经变成了好打先打光，然后都不叫位了。是，但是这种情况下有可能这个鲁宇都不太好去赢，因为这个球正常来说啊，如果对方剩一颗打中程八球里边赢的概率很高了。嗯，但有些时候心态受影响就可能会有一些变化。轻轻养一杆十一号，九号可以做防守，打进继续还可以去打六号球，这个六分比分上方的这颗花球，那是一个十号球，同样是往袋口打做防守。发力勾了啊，撞撞运气试试手气啊。嗯，给回自由，那么鲁宇自由球，如果说被贴着没有球下的话，摆十三顺势往下顶一下，没带到，掉带了白球。哎呦，这个想法是对的，但是这个分离角的判断上明显应该再摆的大一点角度。这杆黑八右下腰底带都是够下了，打六可以交位也可以 K， 同样道理啊，直接打黑八好了。那恭喜杜兰获得了比赛胜利。嗯、下一时段比赛是3:50，我们再赛会。啊，3:50再见。